这一题，他说现在有 A、B 两个物体啊，放在一个那个旋转台上面的，那质量分别是2m 跟 m。好，那么两物体与平台之间的粗糙程度相同，那粗糙程度相同的话，就是说静摩擦系数一样的。而 AB 呢，倒转轴的距离分别是 r 跟 2r。当旋转台转动时候，若 AB 均没有滑动，则下列叙述哪些正确？好，我们看 A 选项。AB 两物体的向心加速度比是1:1，1:2，对不对？就是 AA 比上 AB 是不是等于1:2？我们晓得说这个向心加速度是等于 r 欧米伽平方的，我觉得 r 欧米伽平方。现在它的角速度两个指点角速度呢都一样，都跟呢转台的那个转台的角速度一样，所以这个 Omega 是固定的，也就是说 AC 跟 R 是成正比的。那么呢，这个 R 的话比是多少呢？是1:2，所以呢这是1:2没错，所以 A 这个选项是对的。再来看呢 B 这个选项。好， B 选项他说两物体的向心力的比为何？我觉得 LA 比上 LB等于多少？那我们晓得这个向心力F 等 MA 嘛，它乘以向心。好，那所以呢，那这个它是跟 R 成正比嘛，那 M 的话是1:2嘛，所以FC 的话它的比的话就一，质量比的话呢是2的那 A 就是 A 的质量是2。那 AC 它的 R 的话是 1R 比上多少呢？比上 B 的质量是 1m 乘以多少呢？ AC 它的这个半径的话对应到2，所以是等到2:2，2:2就等于1:1等于1:1，所以这个选项是错的。他说1:2是错的。再我们看第七个选项，由物体与平台的静摩擦力啊，提供作为两物体做等速圆周运动所需的向心，这个对了。这个 F 等 ma 嘛，那它的力源是等于多少？力源呢就是摩擦力F 摩擦力，静摩擦力，所以 C 这个选项是对的。好，那再我们看 D 这个选项，两物体做等速率运动故静摩擦力为零，这个错了。它虽然是等速率，但是它有转弯所以有加速度嘛，所以合力不会等于零的，因为它速度有在改变，速度有在改变不代表加速度，但有加速度的话合力不等于零，所以 D 这个是错的。它虽然是等速率，但不是等速度运动。再看呢 ，E 选项。好，若旋转台的转速增加了，则两物体将同时滑动了。好，我们来看看是同时滑动还是呢有一个先滑动我们现在来看这个摩擦力呢，它是小于等于静摩擦力，Fs。好，那就是说那 Fs 等于多少？等于那个 μs 乘以正向力 n， 正向力 n 的话就等于 mg 了。现在这个大 m 的话可能是 2m， 可能是小 m。好，那这样子的话这个话也是大 m 的。就是说物体的质量，因为这里有一个 2m 一个小 m， 这个如果是指的是它的话，大 m 是 2m， 指的是它的话大 m 是小 m， 这大 m 刚好是可以消掉的。也就是说这个 AC 它实际上是小于等于 μSg 的。好，那 AC 等于多少？ AC 是等于 R Omega 平方的， AC R Omega 平方。好，所以我就晓得说这个
这个那个 R 的话哈，它是多少呢？就是说我如果什么呢哈，就是 Omega 哈 ，Omega 平方的话哈，是小于等于多少呢？小于等于那个 R 分之呢 μ s g 啊。那这个怎么解释这个问题哈？或是把它写成啊，写成 R 的话哈，写成 R 的话哈，它是小于等于呢 ，Omega 平方分之 μ s g。那这个怎么解释这个问题？其实这个问题就是说哈，当你 Omega 固定了，角速度固定的话哈，它有一个呢最大的 R 值，最大的 R 值啊，当你那个 R 值呢超过呢这个的时候的话，它就呢没有办法维持呢这个等式了，哦，它就没有办法维持这个等式了。也就是说，当这 R 的话哈，当这 R 的话超出这个值的时候，它就被抛出去了。哦 ，R 超出这个值就被抛出去了，啊，也就是说哈，当你 R 越小的话，越不容易被抛出去了，所以的话哈，是小 m 哈先被抛出去了，当你这个转速越来越快的时候，转速越来越快的时候的话哈 ，m 的话它会先被抛出去，因为越里面的话越不会被抛出去嘛，所以的话哈，一这个是错的。哦，他说两个同时滑出去，小 m 哈、哦、先滑出去，所以呢一这个是错的，所以答案应该选 A 跟 C。